各位親愛的朋友們，大家好。哎，今天咱們的話題就講講這個望夫相。我想這是所有的女生們都想了解的一個秘密吧都想了解。哎，那我在看網絡上也講的各種各樣的，但是我也相信呢，就通過網絡上講的呢，其實這些命理師都是有所保留的，因為有句話是天機不可泄露。那昨天呢，就香可就問了我那不知道他还記得不？他就說：“哎，師父，長得哪一點好就是望夫相呢？”就把我給問住了，我一下愣在那裡如過電一般。哪裡好就能望夫呢？確切說，哪裡都要好才能望夫。對，它不是一個點好很多個點那到底是哪些點呢？我講這個時候應該是在1個小時以後，你現在可以先睡覺去但是呢，如果你睡不着的話呢，現在我講的這些超級的望夫命，你非常值得一聽我先講一個这個當代現在我們也在用很多私人、個人或者是商業機構各种機構都在用的，有個叫 Facebook Facebook 的創始人因為他英文很長扎克伯格，我們簡稱為小扎這小扎先生。那麼他有一個華人的太太華人太太家裡姓陳，我們在這裡呢就叫他小陳因為他起的英文名字但是這個陳他這個姓是不改的。講講他倆的這個愛情故事和他這個望夫的這個大寶貴命對，好了，那在講這個小陳之前呢，先講講這個小扎他的綜合的情況小扎的這個父母都是美國的又是猶太裔的都是醫生，比如他父親就是個牙醫他母親也是一位醫生，你看雙醫生家庭，所以那小扎聰不聰明聰明聰明，所以人家稍一使勁就到了美國這個哈佛大學。哈佛大學幾乎全球人類只要想考學的人都是說，哇，那是金字塔的尖上最尖端的學校，人家考進去的不是去旅游的对，考進去了。就人這個聰明孩子考進去之後上了2年，還不想上了因為為啥呢？他這個腦子就沒有輕鬆過他有一天突發奇想，因為綜合原因的啟發下呢，他想着因為這個網絡很神奇如果以後你有手機或者有電腦都可以連起來。這個小扎呢受到某種啟發之後，他就想了自己的想法，他說希望呢有一天这個人類通過這個互聯網都聯繫起來，互通有無，互相交流多方便對不對？還什麼打仗什麼互相的陷害等等的，就消滅戰爭人類彼此都互相能夠聊天說話，這個就是促進了世界和平，對不對？也促進了各種的商業交流學術交流人文交流是吧？這真是一個特別好的事情。他這個想象不是說非得拿這個掙錢，還就是促進人類整個和平、相互融合、相互包容、相互了解的這麼一個大平台，讓人人都能連起來，這個世界不得不和平，因為大家都有關係，互相理解，是不是你說我們家有缺這個少那個，我們家多麼幸福快樂，都去分享，誰和誰打呀？我覺得這個意念我想的挺好的小扎呢就有這麼一個願望，並且他可以呢具體去實施做這件事情，就是現在的 Facebook。但是那個時候呢，父母不給出錢的嘛，他們自己就是大學生創業。我覺得在北美地區他這個教育真是很特別。比如說兒童時期呢，上學是老師哄着你，因為你還不懂事，總是給你講故事，總是叫你寶貝你幹點啥都讚美你，都是一直被哄着長大。
但到了高中就不哄了，說你不拼命，你考不上大学，老師天天的盯着你，罵你，給你壓力。但上了大學呢，其實他們這個教育很奇怪哈，上了大學，很多孩子就開始有創業的這樣的一種思維的感覺，很多位比較這個成功的企業家都是在大學當中肄業的，就是沒有正式畢業，對不對？因為他這個大腦太發散了，太強大了，他就其實不需要去畢業，他就能做成一番事業。這個小扎就是這麼一個非常聰明的孩子，所以在差不多是2003年嘛，哈，對，他這個意念已經非常強烈了，就開始去做這件事兒。做這件事一忙活吧，所有科目的老師都罵他，是吧？比如說你物理作業不交，語文課找不着你，是吧？表演課說不知道你死哪裡去了，所有老師都在罵他，說這孩子真是一個懶散的家伙，也不好好讀書，每一門都沒有什麼好成績，對不对？因為你根本不來聽呀。那他在幹嘛呢？就是研究這個網絡，就研究現在的 Facebook 這個概念，所以有一天呢，他就覺得有點無聊，他就覺得很無聊的時候呢，那一天也是一個緣分，在一個學校公共廁所附近，就碰到了小陳，他也不太認識小陳，他朋友的那停一停我很可憐的，我可能要被學校開除了，你能不能跟我聊會兒天呢？給我一點安慰吧，那小陳也覺得，那裡一個比一個聰明啊，都是人尖子啊，這麼說話也是有原因的。好，大大方方和他接觸一下，一打量小扎的打扮，穿個破頭鞋穿個那個套頭的那個絨衫就是非常普通的，就是美國大學生的那個懶散的打扮，他不是打扮的很精神的那種感覺，因為他每天晚上在家裡研究這個東西嘛，再加上學校給他的上學的這個壓力，覺得挺無辜、挺冤枉的孩子等小陳跟他聊聊吧，就表面上一看挺邋遢，但是一聊覺得哇有金子啊，這小扎可以啊，深藏不露啊，你想幹這麼一大票這個事業挺厲害的。因為我接觸的其他男同學，光想着說怎麼泡個妞到哪喝個好咖啡呀，弄穿好衣服穿呢，什麼時候去哪個企業打個工啊，都是這種想法，都是被動式工作的想法。但有錢就去享受，但這個小扎不是，他還想着關注的是全人類的事兒，他關乎全球的事情，這個，所以就讓這小陳心裡真是一動說這挺厲害的，不管能不能成功這種想法挺打動我的。他們就往來了幾天，結果認識小陳的他的同學呢，就跟小陳說，哇，那個人像個爛人像個人渣对吧？你看打扮那個邋遢樣子有幾個創業成功的像個傻子一樣，他腦門比較大嘛，所以腦門比較大，要麼是天才，要麼是傻子像個傻子一樣，尤其穿的邋遢嘛就是說勸他別給他打扮成這個樣子的一個廢物那麼往來，對不對？小陳，你看你多精明多能幹呢，对不對？反應力又快，你看那個傻子幹嘛呢？所以個子又不太高，別給他往来了。那小陳說，我覺得他還可以你看到他邋遢的外表，但是我看到他眼中的光芒。這個大家沒想到小陳發現他眼中的光芒，這種光芒是個什麼東西呢？是對未來的一種憧憬所以咱也說讚嘆一下這個美國高校的某種理念其實我才發現的美國很多很好的大學之中，有一個特別很好的啟蒙的教育。我說是好大學不是幼兒園他們的教育特別倡導孩子們呢，就是青年學生們呢，要關心全人類。比如你的醫生，你要想到非洲和某些国家那個貧窮的地方都找不到醫生看病，你們應該去解放那些人，都應該救濟那些人。如果你學商業的时候，你看多少人還吃不上飯，
你們要解決大家吃飯的問題，是全球的這個看待，一想就是全球。你看這個心多大呀，是吧？從佛教的研究的話，這叫利他，對不对？所以高級的學校，包括這個哈佛學校，都是想着你們去利益眾生啊。你們不能說自己说做個醫生啊，做工程師發財就算了，說不行，你要解放全人類，你要救治全人類，你要把錢分給全人類，用你的智慧讓大家不要受窮。你看他都是這樣的教育，我聽了都挺感動的哈。要不成為世界上一流的學校，它就是有原因的啊。我覺得小張他想到用這個東西讓全世界人人都能夠這樣溝通起來，連起來。是吧？手牽手，心連心那個感覺，對不對？這個促進交流、促進合作，這多好呀！所以小扎這個意念也是與這個學校的某種教育風格也有關係。就是我認為了哈，就是我們都是猜測者嘛，就是我們畢竟不是他本人，他也不是我朋友啊。目前我還沒請他吃飯哈，所以的話，我們只是猜測他的一些想法，無論怎麼來的，還挺偉大的。所以小陳聽着也感動，挺感動，我聽着也挺感動的哈。我說這就是人才。但一般呢，你說憂鬱症啊，什麼精神病，很多人就想着說，他瞪了我一眼，他去年借了我10塊錢，到現在都不還，他總惦記着說我個人得了失了。你看這種大氣的孩子，做大事業的，他滿腦子想的就是全人類，就是我好，我讓我的知識，我讓我的智慧去解救全人類。說人家為什麼要發財呢？所以這個心這麼大，我覺得把財富交給他也是對的啊。好，結果呢，小張這個時候在最初創業嘛哈，老師都說，你看你個门门不及格，你都不是好學生，你這麼學校要開除你，最後你選擇是你自己辭學呢，還是我們來開除你吧？就那天我自己辭學算了。但是這個事兒給他幾個同學朋友一聊，包括給父母親聊，父母親都反對，對不對？大家打破頭啊，擠破頭往哈佛鑽不進去，多少人現金上億塊錢都進不去，對不對？你說你自己考進去的，你還不上了？有這種傻小子嗎？反對，給同學一聊反對，給小陳一聊同意，不但同意支持，反正對於小陳當時想，小扎能要解放全人類，這麼大的大腦袋，想了这麼大的事兒，而且你已經開始動手做你的這個網絡世界了，對不對？那就應該去幹去啊！上哈佛是什麼意思啊？所以小扎說，他所有的認識他的朋友之中，只有小陳支持他這個想法，幹辭就辭了，對不對？好漢做事好漢當，就辭了。就一心呢離開了學校，一心去創辦他的 Facebook。 所以小扎也很爭氣哈。2年之後，给了2年之後哈，就是到了2006年2006年呢，美國最知名的一個很龐大的公司叫雅虎，很多青年人知道這個公司哈，當時非常龐大，可能它的市場資金可能有1000多個億都很大。人家就派人來了解一下，說準備把這個 Facebook 給收了，花多少錢呢？不得了啊，花10個億，10個億美，這不是吹牛啊，10個億啊，在10個億，你聽着這個數字還不是特別大哈，那結果曾經給小扎投資的一些同學和同學的爸爸們一聽，哇，我投資了5000，你投資2萬，對不對？現在人家給10個億來買，那分給我的話也有1個億、2個億之類的，對不對？想着划算了，賣了它，賺現錢。這些家長也沒見過這麼多錢呢，這白撈成一個千萬富翁，這多好，甚至億萬富翁，對不對？告訴小扎賣了，小扎說不同意，就光這個決定，小扎也不同意，小扎也沒想清楚為什麼不同意。完了之後呢，就給小陳聊。小陳聊了說，我覺得也不該賣，有一天咱自己做大了，完了到紐約上市，說不定比這個錢多呢，還有你自己在掌控自己的公司啊，這個事業是你自己喜歡的呀，而不僅僅是為了賺錢啊。小扎說是啊，我就是不是為了喊賺錢呢，我才幹這個事兒啊。
說那咱就不賣。說那幾個家伙也想把錢要回去，甚至是不幹活了，甚至是不管事了，咱这個公司就宕机了哈。說那我們去谈判，把他們說服了。他們費了九牛二虎之力，把他这幾個投資的朋友哥們兒就說別鬧了，以後還有一個更大的一個大蛋糕等着咱們去吃啊。說這個算個啥？不才10個億嗎？給他們吹噓了一番之後，說那些人啊，未來這麼富啊，好吧，那我們先不買，就忍着了。哎，幾年之後，到了2012年，啊，在美國成功上市。上市之後，很快一統計，它的市值達到了多少個億？啊？160億。他把我们都听傻了哈，遇上個二傻子，一聽這個，哇，這麼多錢呢，啊，對，說說他，160個億美金吶，啊，不是160億韓幣哈，啊，160億美金了，那我們都算過，說落在這兒用現金的話，得落多大呀？我說一座大山，啊，哇！你看，迅速哈，讓小張一躍成為超級富豪，真正成為了大富豪，啊，你看多厲害啊！但是接下來呢，等他一發達了之後，原來想收購他那個雅虎公司哈，一下就縮水了，被別的公司給收購了，花了48個億，把雅虎給收了。哎，他成長起來，雅虎縮水了，當年要收他的大哥啊，很有意思吧哈？好像這個皇帝輪流坐，明年到俺家的感覺啊！哎呀，痛快呀！哎，同學們，有一天說不定你也成為這樣的人了哈。今天咱們聽眾之中就有這樣的人，哎，未來一下成為世界級首富，這多牛啊！別是不敢想，還要敢想才行。哎，你看他很快一下做大了，厲害吧？哎，好，咱們說回這個小陳。這是女朋友，後來是太太哈。小陳呢，在這個過程之中呢，哎，有一年呢，他這個畢業了。他其實學的是醫學，兒童醫學。等他畢業了 ，Facebook 公司已經建得不錯了，對不對？這小張她丈夫就說：“哎，你都畢業了，你應該進到咱自家的企業，對不對？你來就管錢，啊，做財務總監，哎，管錢的事還得自己人呢。”小陳說：“我覺得不合適，為啥呢？說我們家呀，就是介紹小陳家了哈。小陳家呀，他是一個華僑，但是是華人在越南，當越戰發生之後，難民到了美國的家庭，是到了美國的華僑，但是是越南裔，這樣哎，到了美國的。”他的父母這樣逃到美國，但是他本人哈還是在美國出生的。但是父母到了美國，美國政府不是給你一大筆錢讓你成為富豪啊。在美國的好處和壞處都一樣，你要通過自己努力。所以父母親呢都是幹那個餐館啊，一天幹10幾個小時，不分白天黑夜，就是為了他剛立足嘛，語言又不通啊，什麼都不懂啊。說給有一個地方能辛苦賺錢養家就行，所以這小陳呢，變成他的小時候就是他是大孩，還帶弟弟妹妹，還得說3歲開始伺候他的弟弟妹妹，說經常自己弄個麵呢，給孩子餵奶等等，那都是他的事兒，所以家務事他也承擔着。但是他在這個受苦的過程之中啊，小陳也總結到了，他這人生的一些定律，哎。要想活命，只能靠自己拼命努力，誰也指望不上，父母都指望不上啊！啊，是這樣的。哎，所以呢，他呢，什麼事兒不求別人，自己是努力去幹好，要讀書呢，去學好。哎，這個他在所上的小學呢，他的老師有一天呢，就啟發同學們哈。你看世界上有一流的大學，像哈佛、什麼斯坦福之類的介紹啊，有多麼多麼優秀，那裡的學生多棒。哎，
下了課之後呢，這小陳呢，13歲的小陳哈，這年輕孩子嘛，就很天真，就去問他老師，哎，老師啊，哎，怎麼樣才能上哈佛呢？你既然是這麼優秀的學校的話，老師呢當時呢有點打發他，啊，說上哈佛不用學習太好，你要有一項運動好就行。但是這也是事實哈，美國特別優秀的大學呢，經常會吸收一些特別知名優秀的運動員啊、藝術家，對吧？你讀書不怎麼樣，但是你這個讀書課本之外的某個才能很強的話，就很容易把你吸收進去。啊，結果他們學校呢，跟前不是有那個網球場嘛？老師就說：“你看咱們網球场了嗎？你只要打這個網球，打得像回事兒，就能打進哈佛。”這小孩真的，老師說真的，好吧。從此之後，抽空就去打這個網球，他真打出成績來了。所以從學校隊打上他这個城市的市隊。他又是優秀運動員啊，獲獎無數次，打到省隊又是優秀運動員，打到國家隊又是優秀運動員，就這麼打着就進了哈佛了。他真打進去了，但是打進去也不光是一個體育的天才哈，其實她是個智商很高的姑娘。等她到了哈佛之後，才覺得有點失望。怎麼失望呢？這都是賊人吶，都是人尖子啊！一個比一個精華，一個比一個聰明，太厲害了！咱算個屁呀，在這啥都不是。他們太厲害了啊！而且的話，有些是非常優秀的家庭，對不對？要錢有錢，要勢有勢。他覺得我在這學不了好，沒什麼意思。我轉那個普通學校，我也不要這個壓力，甚至覺得有一種放棄讀書的厭倦感，就莫名的厭倦感就來了。有時候是這樣的，比如說你想。我拼命10年，我買一套房，對不對？沒買到房的時候啊，特別有興趣買房。等你一旦住進你買的房去了之後，就覺得人就泄了氣了，說：“嗨，人生活着有什麼意思啊？因為你的目標已經追求完了嘛，追求完了目標，人就覺得沒意義了。”哎，好，他就有點就是，對，在學校讀書這個事兒哈，就覺得沒有意思。但他就學好了這個轉學申請。我不再這麼優秀的、徒有虛名的哈佛讀書，我要到一個樸實的、學費更低的學校去讀書，這個才是經濟實惠，啊！但是還沒有上交給學校呢。這個時候，學校就組織了到一些美國的貧苦區貧苦區域當中呢，去幫助看望一些貧苦區的小孩啊！你想，有些難民過去哪有房子啊？隨便搭個帳篷、一個窩棚就能住全家人，對不對？要喝的水沒有乾淨水。連個正式廁所也沒有，那很艱難，對不對？所以他在去看望這些貧苦孩子們的時候，他其中看到一個小女孩打得滿口牙都打掉了，叫其他調皮的壞孩子啊！這小孩穿的衣服也遮不住身體啊，又寒冷啊，又受氣，都無辜，而且沒人理啊！這小陳一看，哇，一下動了這個惻隱之心，因為他就是在貧窮或受氣的狀態下長大的。所以看到和自己小時候有種共同的貧苦感的時候，這種同情心就產生了。一下就讓他給總結之後，引發了一種鬥志，說我要用我的將來學到的知識，用我在哈佛這個名分，為他們爭取他們的利益，我要保護他們，我要解放他們，我要解救他們。好玩吧哈？但是激發出這麼一個正面的意念，你看又是利他，是吧？結果回去之後，到了他宿舍就把他那個轉學那張表格就撕了，不轉學了，我要在哈佛努力學習，將來解救這些孩子們。從此就命運開掛了，讓他讀書成績越來越好，因為他努力了，他有了方向了。他一不小心就變成了哈佛的學霸，牛呀！因為成績這麼好，在學校成績一好，老師和同學們經常會勸你幹嘛呢？學醫。因為學醫首先要很聰明，對不對？成績很高那麼第二呢，還能堅持，要有耐力的人。因為學醫的話，學這個西方醫學，你像你這個正式4年大學畢業之後，還得再接着讀嘛，
還能至少再讀5到8年，你才能拿這個醫生的一個證，才能去就醫，对不对？行醫。哎，小陳，大家覺得他有這個毅力，有這個聰明，很頑強，所以大家都呼籲着他去讀醫學。哎，他就讀了。從到那個貧民區看那個小女孩受苦之後，他讀的醫學反而是叫兒童醫學。所以很多年之後就畢業了，博士畢業。博士畢業，她老公已經發財了，小張已經發財了。發了財之後說到咱這兒來，你來管錢，是不是？我看那個 CEO 管錢那個就不順眼啊，你來管錢，怎麼都順眼了啊，是不是啊？肥水不流外人田吶。那小陳就覺得不行，我是平民家庭長大的，我好不容易混进哈佛，我好不容易讀出了这个兒科醫生來了，我還沒有就過業呢，我要嘗試一下做醫生的感覺，我要去解救那些孩子們。所以他就真的去行醫啊，去幫助那些孩子們。他也走了很多貧苦的國家，去調查這個全球的一些醫學不發達的國家，就激發了他更多的慈善善良的想法。哎，在接下來就是講講他倆的婚禮吧。他倆婚禮哈，就是在他家租的房子的後院舉行的。當時沒什麼達官貴人，就他們拼搏的幾個人和一些老同學同事一起湊了一下，舉辦了一個普通的婚禮。他的結婚戒指是小張親手製作的，就買了一個很小的一個小紅寶石，便宜的哈，二手的。完了之後，再弄個小銅絲銀絲，怎麼綁出個戒指來，就成為他們結婚的戒指。你不是覺得挺可憐，但是挺浪漫的，這是真的呀，對不對？不是一個錢的問題，而是一份心意。哎，她的丈夫小張親手給她做的，而不是親手去買的，這更有意義，對不對？哎，我覺得挺感動的哈。所以他生活呢，這小陳很節儉。就有一次呢，他和他這個小張的姐姐哈一起逛街，逛到街上之後，有一雙鞋啊，這個小陳挺喜歡的，覺得自己鞋也舊了，試了試又挺喜歡。一問多少錢？$600。$600在美國的女生漂亮鞋之中根本就是很普通的價值，對不對？他就放回去不要。完了之後，小張的姐姐說：“你現在這麼富婆，你這點錢算啥呀？是不是啊？你買雙鞋還那麼摳門？”他知道他很節儉嘛。小陳回答說：“那不是我的錢。”我覺得有很多含義哈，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所以他們就結婚了。可是呢，再接下來的事兒哈，結了婚，他是美國人啊，他真是想要生孩子的，哎，想做個母親了，可是都是壞消息。接連性3次懷孕，好像說3次流產，如果我的訊息沒錯的話啊，就不能夠這個胎呀不能坐在肚子裡頭，就流產了，滑胎啊，哇，這個把他嚇壞了。我應該是相信看了很多醫生吧，也沒起什麼作用。但是從那之後呢，因為小陳也在去幫助看望兒童的時候，他也參觀過很多貧苦的那些兒童哈，生活居住的地方，他覺得他要發心去幫助他們，去救濟他們。其實拿出了很多錢去做這個救濟，拿了很多錢啊，這個錢一拿就是多少億美金去救濟他們啊。而且呢，他們後來還成立了這個重大這個人類通常要命的疾病啊，這個叫防治研究中心，說希望說有一天他們掏的錢研究出來這個醫學成果啊，比如說有2種藥，吃這2種藥以後什麼癱瘓吶、半身不遂啊、什麼美尼爾綜合症啊，甚至癌症就消失了，這多好啊！是他們掏了至少20多個億再去研究這個東西，找這個專家研究，對，做了這麼多的大慈善。隔了2年之後，他們順利的懷孕，之後順利的生出寶寶來了。對，所以他們為這些
慈善哈，做了很多的贡献。他们夫妻俩成立了这个慈善基金会，啊，比如陈玉扎克伯格这个慈善基金会，啊，对，就是这样做很多有利于全球人类的事情，而不仅仅做有利于美国的事情哈，他对人类做这个贡献，啊，所以他们研究的方面呢，都是人类的综合性大疾病的几个面都有，什么心脏病啊、癌症啊都去研究。所以一旦研究成功的话，哎，我们就不用看那个病了，就不会得那个病了。这个厉害吧哈？哎，那麼到後來他們做的很多大的決定哈，都是與這個小陳的某種支持，或者對選擇方向上來說，小陳正好有那個福氣靈感。到關鍵時候，比如說投資項目嘛哈，有3種，其實擺在他面前的應該無數種了，是吧？小陳所選擇的都是利於他人的，反而讓他的公司最終受益。他沒有想受益，他光想去幫人的這種選擇，反而讓他們公司受益。所以現在他們公司的整個市值哈，都是17000億啊，非常龐大了，都不知道了。如果用美國100塊錢這個鈔票落的話，我覺得落出個巨大的大山來哈，太多錢了就是，哎，所以有利於眾生、有利於全世界的事情，他都做了。他有利於他人的事，最後讓自己和自己的公司、自己的家庭更受益。啊，你們覺得這小陳是不是一個旺夫的女人呢？我們覺得是，師父。可是你看她的長相哈，她也不怎麼打扮，不收拾，是吧？對。所以她的照片是最自然的。因為所有的名人、女人一定要把自己的這個照片修理，對不對？她不修就這樣。而他這種內在的智慧之美哈，啊，令人敬仰。好玩哈。好玩，感恩師父，也是深受啟發呀。就小陳是一個非常獨立又自強不息，但品格高尚的這樣的一位女性。非常高尚。對。那師父，我也是想請問師父哈，這個就是傳統的意義上，我們想說一個人一個妻子如果旺夫的話，會想着，哎呀，他就要去參加到師父就這個丈夫的這個事業中去哈，然後去全心全意的去輔佐丈夫啊。那這個小陳呢，他所做的選擇是堅持去做自己的這個事業，這樣的也是算旺夫的，這樣是嗎，師父？是啊。真正的旺夫哈，我們一般人所想到的，真正的旺夫哈所想到的，比如說你們家開了個小餐館，是吧？比如丈夫呢做大廚，你呢去收錢，是吧？兩個人具體的身體力行的合作，來維持這個事業啊，多賺點錢。你以為這就是旺夫？我說的旺夫不是這樣的，不是這樣的。這個女人回去上班，在別的公司上班一樣旺夫。對，你們所想到的，大家普通想到的，就是在具體的行為上去旺夫。我說的是命相上旺夫。對，他倆只要是這個夫妻關係，因為還涉及到一個最重要的事情的時候的抉擇選擇上，一個旺夫的女人，通常在丈夫最發懵的時候，在丈夫深受打擊的時候，這個女人沒有慌亂。雖然平時不覺得是智慧哈，平時也像個女人一樣嘮嘮叨叨嘮嘮叨叨，但是關鍵時候她很冷靜，她的選擇，她的啟發對丈夫絕對是叫絕對的幫助。而可是平時丈夫幹的活她可以不摻和，這就夠了。關鍵時候的選擇和支持，這就是旺夫命。如果做得對了的話，對。理解了，感恩師父。那師父啊，就剛剛師父有說到旺夫是命相嘛，那從這個小陳身上能請師父開示一下，他身上有什麼旺夫的特徵嗎？旺夫特徵哈，很多方面不錯的哈。如果作為華人來看這個小陳的面相哈，就覺得她就是一個華人臉，是吧？華人臉是很樸實的一個女人哈。就是打眼一看這個人的這個感覺呢，就是可以把臉放大一點啊，對，
謝謝啊。你把臉放大了之後，你再看他的五官結構的比例是比較好，哎，所以你再看他那个他的化妝打扮上來說，他幾乎沒有，對不對？是。哎，化妝打扮不是叫作假，但是畢竟不真實，是吧？對，但是他可能就是只要皮膚乾燥，抹點濕潤的油就算了，他就是這麼個人哈。所以他的五官搭配的比例呢，三庭特別的飽滿。比如上庭就是額頭這一塊，大家看照片是不是飽滿的？是非常飽滿。是飽滿的，開闊，就很好，還說明這個女人很聰明，是吧？第二個呢，她的眉毛哈，因為這張照片這是一個感覺，在其他照片之中能看到她的眉毛哈。兩根眉毛呢，它這個整個這個毛呢是往一塊順，就像一個山呢哈，有這個不光是一個尖的山峰，而是長條山的話，整個眉毛往一個邊緣上去攏合啊，所以眉毛呢不是寬，而是在一起攏到一起，所以這樣的話呢，首先容易發財，而不容易散財。那如果他這個眉毛的尾端哈，散的像那個花灑一樣哈，那就散財。他一直聚攏下來的時候，就是要聚財。並且他圍了個小圈嘛，圍了個小圈，你可以理解為呢，就是我們做一個太師椅的這個靠背一個圓圈啊，靠背圓圈，或者是聚寶盆。也可以理解為這個，因為在財運上來說的話，與眉毛也有關係哈。就是眉毛這個部分呢，眉毛的上側一點和眉毛下面眼皮這裡都涉及到，就是叫我講叫財帛宮，就是存錢的，這個宮殿和穴位。對，眼皮以及眉毛上端一丁點。還有眉形啊，都是與發財有關係，對，並且他這個眼睛呢，有一種叫做相學中的相哈，一種美學叫做藏而不露，藏而不露，就是其實他有什麼想法，你看他眼神看不出來的，藏神，那也是很智慧的表現。對，往往藏神的人更聰明。那眼睛直白大的人呢，是坦率，比較直爽。那這個眯着眼說話的人呢，他是很有心機。好，回到小陳的相上，你照我有什麼用啊？好，在眼睛這一塊都有了哈，就再懂得的話，一看這人是一雙眼睛，知道這人有很多財富哈。這我不能再泄露，這是天機哈。能不能再往下一點嗎？謝謝。把那臉往回縮一點，就是多部分露出來。哎呀，好，行了，真折磨人啊！他的鼻子哈，就是我們常說那個懸膽鼻，就像一個豬苦膽，這麼抵起來之後，別那麼猛的動啊！懸膽鼻是很有福氣的鼻子啊，所以懸膽鼻呢有一定的高度啊，有這種挺拔性啊，對。這樣的話，就是一個代表着事業、福氣、定力啊，對，都在這裡哈。也有相學說呢，這女人的鼻子啊，就是你先生的事業，就是這樣。你的鼻子好呢，先生事業就會好。還有呢，你看這樣，他有點微笑的時候，有沒有顴骨啊？那很多人就怕女人長顴骨，對不對？但是說如果不長的話，我就告訴大家，現在小陳他每天管理的資金
至少有500個億美金，是投向各個方面投資和慈善。hold 住這麼大一個資金的人，他能量弱了是不行的，所以他平時是不笑的，啊，是一個很嚴肅有能量的女人，把自己畫的花枝招展，總想讓別人讚美她很美的女人，就掌管不了這麼大的錢財。只有內心內外都非常穩定的人，就像管了一個大水庫，你整個這個堤壩一定要非常的堅固才行啊，要不然就跑水了呀。对，就是這樣，一定要有這麼一個很強大的一個人，才把他掌管成這麼大一個資金。哎，所以他的臉上呢，其實平常都是就是不化妝，很堅定的一種感覺。所以颧骨呢，也代表着權力。啊，好，再就是他的下巴不小吧？如果你看他不笑的時候，知道下巴不小。下巴稍稍大一點的，無論男人女人哈，就是這個人天生有力量。啊，對，天生有力量。那你說你要管幾百個億美金，你說你天天打吊針，大家都覺得你管這麼多錢太危險了，就像一個大水庫哈，那個大壩天天在那晃動，太危險了，对不对？隨時就垮掉了。哎，对，所以他呢是這個下巴這一塊上這個堅定感有這麼大一種能量支持他哈，才能使他這個三庭的堅定穩定啊，對，才能就成為一個大財庫，才能把這麼大的資金呢，能牢牢的去把它管好。啊，別亂投資，別叫人騙跑了，是吧？投資還能盈利等等的，這些一定是既有很高的智商，智慧，還有絕對的穩固性。說你錢，你比如說你很大的一筆錢，你存在個小銀行，你怕小銀行萬一倒閉了怎麼辦？對不對？同樣的，就是你要 hold 住這麼大的一筆財富，這個人一定是最堅強的，是吧？是穩定的。就像你也找一個保安人員給你保安，給你的工厂保安，你是找一個賊式的保安，還是找一個比較踏實的保安呢？踏實的。對，這不就是踏實的？所以小扎找這個老婆又不化妝不幹嘛的，很實實在在的管錢的一位女財神哈，這是非常必要的。所以他這一切的向好，就是其實也是他們那個命運嘛，就他能掌管這麼大。就是一個巨大的財富，所以應該在這上頭看見的，處處都是旺夫相。旺夫相不是一個地方有個符號叫旺夫，我至少我沒學到那個部分。是一個女人這個綜合的好啊，她自己很強，自己的命很好，她嫁給誰誰發財，嫁給誰誰能紅啊，名揚天下。那就是真正的旺夫，就是這樣啊。所以小陳自己自立都是很強的一個人了。對，其實她嫁給任何一個人，這個人也能強，但是不一定都掙這麼多錢。對，這就一個很公正的評價吧。感恩師父的開示啊，真的是學到了很多。那師父接下來我也想分享一位旺夫的女性。好。好嗎？好。我接下來要講的這位女性呢，是英國首相丘吉爾的夫人啊，她的名字叫克萊門丁。那這個丘吉爾呢，大家都應該是很熟悉的哈，她是英國20世紀最重要的政治家，她呢也被譽為是帶領世界度過黑暗的人。當時是一個怎麼樣的情況呢？在丘吉爾任英國首相的那個時期啊，正好是第2次世界大戰。那二戰的最危險的時候呢，歐洲基本上都被希特勒給打下來了，只剩下英國了，還沒有投降，但是已經快要投降了。當時人民呢都快要絕望了，然後呢，丘吉爾站了出來，他用非常震撼人心的鐵血演講啊，撐住了全國人民的士氣。正是因為他的這個演講，英國撐住了，才有時間讓美國入場，讓歐洲呢全面的翻盤。如果當時英國沒有撐住的話，世界格局呢就將會被改變的。所以丘吉爾是一位非常偉大的政治家。
那如果說丘吉爾是帶領英國贏得2戰勝利的這樣的雄獅，那他的太太克萊門汀呢，就是一生最旺他的貴人。對，我們看哈，這個就是克萊門汀·丘吉爾他的太太。那我先講一講他太太的這個出身。克萊門汀啊，他是出身貴族的，他是非常正統的英國貴族的後裔。那他的母親呢？他母親的那一系呢，是蘇格蘭最古老的貴族家族，有700多年的歷史了，有700多年都是貴族啊。可是呢，他小時候雖然出身貴族，但是他的童年生活卻一點都不優越啊。他父母呢，因為感情破裂啊，就離婚了。離婚之後呢，母親啊一貧如洗啊，也還要到處的这個為了躲債啊，帶着孩子們就不斷的搬家。就在這樣流離失所的這樣的狀態下呢，在克萊門汀14歲的那年呢，他最親的姐姐又因病去世了，這對他的打擊呢就特別的大。那就在這樣的環境下成長起來，克萊門汀啊就變得特別的堅強和獨立。那隨着他不斷長大呢，18歲也變成了亭亭玉立的少女了。追求他的這個人也是很多的哈，男孩子不乏男孩子的追求了。他呢也曾2度啊非常秘密地接受了一位英國爵士的求婚，對，但是呢陰差陽錯，2個人最終啊都沒有能走入到婚姻的殿堂。那第2年他19歲的時候呢，在一場晚宴上首次啊見到了丘吉爾。丘吉爾當時呢還是頗有名氣的一位議員吶。可是這首次見面呢，卻沒有擦出任何的火花兒，為什麼呢？因為丘吉爾太緊張了，就沒說2句話，就是這個也沒有聊起來哈。很快呢，我們這克萊門汀就被其他的這個追求者邀請去跳舞，這第一次見面就這樣結束了。可是2個人的緣分呢，卻沒有因此而斷掉。哎，4年之後啊，非常巧。這2個人又在相同的這個晚宴上相遇了，而且呢，這一次還被安排坐在了一起。這一次啊，丘吉爾就侃侃而談吶，這和克萊門汀也是談得非常投機，2個人哈一拍即合，結果迅速墜入了愛河。哎，這2個幾個月後啊，從重逢到就變成了訂婚了，丘吉爾就向他求婚了。哎，克萊門汀呢心裡其實也很喜歡丘吉爾，所以2個人就在短短的數月就確定了終身。哎，也是很美好的愛情故事哈。那1908年呢，2個人就步入了婚姻的殿堂。那一年呢，丘吉爾33歲，克萊門汀23歲。那迎娶了妻子的這個幾年內啊，丘吉爾的事業可謂是一路啊往上升，特別的旺啊。結婚當年呢，他就被任命為貿易大臣，緊接着呀，他就連續擔任要職啊，做了內政大臣，後來又做了海軍大臣，就不斷的一路攀升啊哈，步步高升的感覺。那也是他仕途最順利的黃金期。他同時呢，也推動了各種社會改革。政治聲望也達到了高峰。在1911年的前後啊，丘吉爾被認為啊是首相最器重的年輕大臣之一。那克萊門汀呢，她望這個她的老公丘吉爾還不止於此。在結婚的第2年呢，這個丘吉爾就差點遇到了一次血光之災，那妻子呢還救了他一命。當時是怎麼一回事呢？這年輕的丘吉爾他在政治主張上是非常的大膽而有遠見的哈，他也主動地推進了很多激進的改革，那也因此引發了一些爭議。那在1909年的一次公開活動中啊，夫妻倆呀正準備登上一輛火車，可是從人群裡啊就有一名激進的女權主義運動者就憤怒地衝向丘吉爾，一把呀就把他推向了鐵軌的方向。當時那個現場可是一片混亂吶，一輛火車眼看着就要飛馳過來了，那丘吉爾只要再往前半步，可能就當場沒命了。就在這個生死關頭啊，克萊門汀啊，他反應比所有人都快，他沒有叫，也沒有愣住，直接衝上去，一把抓住了丈夫的外套，用力把他往後猛地一拉，哎，就硬生生地把他從軌道邊給拖了回來。就在下一秒，這個火車就疾馳而過了。如果不是克萊門汀的那一拉，
那也可能英國的歷史就會被改寫了，就沒有丘吉爾了。那這夫婦倆也是很有趣，在公共場合呢，克萊門丁啊，他是舉止非常優雅謙和的哈，從來不喧賓奪主。可是，在私底下，他也不是一個逆來順受的人。那有一位傳記作家呢，就曾經說，克萊門丁啊，他從來不懼怕丘吉爾，他是極少數敢於在私下頂撞丘吉爾的人。他倆呢，夫妻倆感情深厚，兩個人性格也很強烈，吵架的時候也毫不含糊。有一次夫妻倆因為這一些家庭的瑣碎的財務的事情啊，就吵得不可開交。丘吉爾當時啊，一邊抽着雪茄，也另外一手還揮手辯解，完全沒有顧及到妻子的情緒。那克萊門丁最後終於被惹怒了，抄起飯桌上的一盤菜啊，就向丘吉爾就用力的給投了過去哈。這一盤菜過去之後，丘吉爾這滿身吶都是蔬菜，場面也是很滑稽又狼狽啊。丘吉爾愣了幾秒，馬上苦笑的又說出了一句典型的丘吉爾幽默，他說：“親愛的，下次能不能選一種稍微柔軟一點的蔬菜呢？”哎呀，這樣一說啊，當時的怒火瞬間啊就變成了笑聲了。這樣正是因為兩個人的這種強烈的性格哈，那丘吉爾在這個個人行為和政治判斷上，如果有出現偏差的時候呢，克萊門丁呢也會非常直言的去糾正。丘吉爾也非常尊重他妻子的意見，以至於有的時候還會打趣地稱呼妻子為必須要服從其命令的人。那婚後呢，這個克萊門丁啊，他除了忘丘吉爾的事業和救了丘吉爾一命之外呢，其實在第一次和第二次世界大戰之中啊，他給了丘吉爾非常重要的支持。那我們先來講一下在第一次世界大戰哈，在一戰中呢，有一場非常著名的戰役，叫做加里波利戰役，是在1915年發生的。那這一次的戰役呢，是丘吉爾全力推動的一場計劃。可是結果呢，戰役慘敗，當時傷亡啊，死傷有30萬人。那這樣子的結果，就讓所有的人第一時間都把矛頭指向了丘吉爾。他被迫呢，就只好辭去了海軍大臣的職務，名聲也一下子就跌落了谷底。這個打擊呢，實在是太重了，他整個人都垮掉了，陷入了低潮，人生差點真的就此就 game over， 就完蛋了哈。他自己曾經親身在他的傳記中寫道：“我當時的希望都破碎了，我感到無比的羞辱。”也因此，他患上了嚴重的抑鬱。就在他最抑鬱的那段時間裡呢，他的妻子克萊門丁啊，一直非常堅定地支持丈夫，理解丈夫，而且不斷地寫信鼓勵他，成為了丘吉爾最堅定的精神支柱。那在妻子的鼓勵下呢，丘吉爾就做了一個非常驚人的決定。他主動請纓要上前線去打仗，他呢住戰壕，吃士兵的伙食，冒着炮火帶隊作戰。很多士兵啊後來都回憶到說，丘吉爾不是來鍍金的，他是真的跟我們一起去打仗的。正是丘吉爾這樣的舉動，讓英國民眾重新開始尊敬他了。他徹底挽回了自己的聲譽，也讓他在一戰之後能夠強勢地回歸政壇。丘吉爾晚年呢，他曾經坦言講啊，如果沒有妻子的支持，他未必會選擇冒着生命危險上前線。那所以克萊門丁的旺夫啊，其實是在丈夫最黑暗的時期，給予了他最大的支持，讓他重新看到了希望。那接着呢，後來又到了第二次世界大戰，在二戰爆發的時候啊，丘吉爾當時就出任了英國的首相。那當時呢，1940年5月，丘吉爾剛上任呢，同一個月啊，德國呢就攻打了法國，法國很快呢就全面的潰敗了，英國就是希特勒的下一個目標，所以剛剛出任的這個首相丘吉爾承受着難以想象的壓力，他晝夜不眠，脾氣呢也變得越加的焦躁和尖刻了，他常常在會議中啊訓斥部長和軍方將領，甚至是侮辱他們的能力。那首相的辦公室那陣子的氣氛呢，就非常的緊張，很多的部長和將領啊都很怕他，都不想見他。
這其實是在英國最需要團結的時候，可是丘吉爾身邊卻慢慢地形成了一股无聲的風暴。當妻子呢是知道丈夫的情緒問題和脾氣的，如果不及時提醒啊，丈夫可能失去團隊的支持，在戰爭初期就失掉內閣，那就是國家的災難。所以呢，克萊門丁啊就寫了一封溫柔但異常堅定的信。信中沒有責備，可是句句都指到了要害。他告訴丘吉爾：“你最近啊變得過於嚴厲了，這讓部下雖然尊敬你，卻不再親近你。”她勸告丈夫要善待那些忠心為國家出力的人，也提醒他偉大的領導力不是建立在恐懼之上的。丘吉爾在讀到這封來自妻子的信之後呢，他沉默了許久。據他身邊的工作人員回憶，他那天呢罕見地取消了晚間的會議，一個人就靜靜地坐在那裡。第二天，他的態度就發生了明顯的改變，語氣呢也變得平和了，願意傾聽了。將領和部長啊一下子就鬆了一口氣，內部的合作呢又重新變得順暢了。歷史學家呢都普遍認為，這封信啊幫助丘吉爾維持住了在戰時政府的凝聚力，也讓他能夠繼續帶領英國抵抗納粹。有人呢甚至說，如果沒有克萊門丁的那一封信啊，丘吉爾的戰爭領導力啊可能會提前崩塌。那在戰爭最關鍵的時候，英國是承擔不起政府內部的不團結的。所以我們可以看到哈，在1戰和2戰這2次最重大的這個戰爭當中啊，克萊門丁啊對丘吉爾起到了非常關鍵的這樣的支持作用。那克萊門丁他本身呢也是一個非常重視慈善的人，他在這2次戰役中啊做了很多慈善的事情。他呢去辦工廠女工的這個低價食堂哈，幫助了成千上萬的家庭。他也為傷兵啊和平民籌集物資，親自去戰場去安慰災民。所以有人說啊，這個戰爭是男人的舞台。那克萊門丁呢，就是以最無聲的方式參與了最重要的戰役，讓英國的領袖保持着清醒、堅定和溫暖。對。還有一個小插曲哈，師父，就是他們的愛情呢，就聽上去這是一對在戰爭中哈成就了偉大的這樣的一個夫婦。那他們的愛情呢，也不是老派的，也很嚴肅的，反而是挺幽默的。這個克萊門丁呢稱丘吉爾為八犬，就是八哥犬，就是丘吉爾呢稱他為小貓，就一個叫另外一個人是狗哥哥的意思，另外一個人丘吉爾就叫他是貓妹妹。对，那在那個時期的英國呢，這個貴族男性啊，他們有情人也是非常常見的事情。可是丘吉爾的一生啊，沒有過任何的緋聞，連他們的女兒都說：“我相信父親的一生都對母親非常忠誠。”丘吉爾在寫給克萊門丁的情書中也有說到：“我親愛的貓咪，沒有你，我會完全迷失。”就在這麼強硬外表下的政治家，其實內心也是非常柔軟、非常依戀他的太太的。對，這就是丘吉爾的夫人克萊門丁啊，她的這個旺夫的故事。真好哈。對，其實聽了挺有啟發的。是，就是做一個旺夫的老婆，一個好的老婆，她其實不是只是一味的順從。或者一味的溫柔，她其實就在那個丈夫最需要的時候，給予最關鍵的支持，還有最重要的提醒。對，其實是個很有智慧、很勇敢的女人。對，這丘吉爾的這個妻子看上去性格是比較強勢的，是，對，对，還是很有主見的。是，她長相其實挺有力量感的。對。那也請師父幫我們開示一下，從他的這個面相上，怎麼能夠看到他一些旺夫的特徵嗎？猜一猜看吧。好，感恩師父。從這張照片上看呢，他這個比較年輕的時候，可能20來歲的時候哈，你看這個額頭飽滿吧？飽滿。下巴大不大？大。我們看到過他側面照哈，他鼻子啊特別高挺，因為他是英國人嘛。对，而
且眉毛很濃，我覺得眉毛也濃。你看他這個頭髮，他到年老之後，他頭髮都挺多的。他也是毛髮重這樣的家族。所以就是他這個祖上不是這種叫蘇格蘭貴族嘛？對。這個貴族這個血統哈，他們之前最早的尊貴來自於體能，他的身體能量非常強。那第二個再加上很聰明，就是又能征善戰，就幹活又有一把子力氣，對不对？再加上聰明，就是說沒人打得過他，沒人鬥得過他，所以使他這個家族哈，一直興旺了上千年吧，就是這樣的一個大家族非常厲害。曾經說他家族那個土地都多到了占了可能英國半個土地了，就是這麼大的一個貴族哈。所以他的孩子身上遺傳的這個貴族的這個血統哈，還是挺強烈的。第一個就是他那個額頭的飽滿度，就是智商高。那麼第二個呢，很有力量。如果你光智商高，你那沒有基本身體力量也不行。要幾種方面配合，是吧？就智商又高，身体又好，而且又膽大不怕事兒。他眼睛很圓吶，他關鍵時候他敢說敢做敢當的人。雖然是個女性哈，這個女性男性他都是各有各的性格的。就是所以克萊門丁那年輕的時候也是一個，是吧？敢愛敢恨非常分明的一個人。對，所以他這個在關鍵時候，就他先生擔任這麼高的一個領導職務哈，他一樣說他，就只有他不怕丘吉爾，其他人看見丘吉爾像個老虎一樣都害怕，只有他不怕，並且還經常提醒他，勸說他。他其實說的挺大方的，這就是一個這樣一個貴族男人，高級的一個官員，他的老婆在關鍵的時候給他指點和支持，這就是真正的旺夫。這是行動上嘛哈。但是從他的這個長相來說的話，那也是旺夫。就他在他旁邊的時候，其實丘吉爾對他的精神世界之中確實有一種依賴感。對，所以這個女人其實給他應該說就算一個加油站的感覺，就像能給他輸血。他所以老公在外面累得不行了，一見到他給老婆待2天之後，馬上這個就復活了，能量充滿了，就這種感覺。是厲害人。就是他的眼神，我發現特別的堅定，師父。對。旺夫的女人這個眼神哈，就是在中國古代相學是講究，無論這個男人，這個很能做事的男人，還是一個大福氣的女人，他的穩定感就是看眼神。眼神的很穩定，這是這個女人來說就是貴婦命，是吧？你說天庭飽滿，就是額頭是飽滿的，皮膚呢又比較細滑白，鼻子有點高挺，下巴還不小，他的下巴是往前撅的，都有力量感。大家想一想哈，你看克萊門丁這個下巴是往前撅，對不對？你還有一部分人是下巴往回收的，就是往你胸腔方向收，对不对？那像哪一種更有力量呢？我觉得从视觉上来说，相可说呀。对，撅出來感覺就是更有力量感。我覺得也是。往回收的呢，就覺得這個下盤不穩，或者下盤小，它能量感就少一些。它一切都是往外膨脹出來的，通常這個人的能量就比較強。下巴也是這樣。所以克萊門丁雖然是個女人，你看額頭撅起來，鼻子高挺起來，下巴殼撅出來，是眼神呢像2道光照出來。他本身就是個強者，又很穩定。對，他這麼強的話，所以他遇上一個好的男人哈，他只要一推動，男人就發達了。實際上是這樣一種命相。對。好，
感恩師父。超級旺夫面。好，那師父這邊還想再給師父和網友們分享一個故事。這個故事是來自印度，也是一位超級旺夫的女人。那這個故事的主人翁呢，她本身開着印度一個非常大的集團，叫信實工業集團 Reliance Industries。那這個就是可能對印度不太熟悉的網友們不知道啊，但是這個信實工業集團在印度是真的是家喻戶曉的。它掌控着印度的很多個大領域，包括石油啊、電力啊、基建啊、電信，然後後來還有零售業、媒體、體育等等的這些領域。那等於說呢，就是據說接近有一半的印度股民都會投資這家公司的股票。就感覺這些領域就是涵蓋了人民生活的方方面面。對呀，從基礎建設到平時的這個家用啊、購物啊，各方面都有哈。電訊啊，是。然後他就是這個Reliance Industries， 他的董事長呢就叫穆克什·安巴尼，就是現在我們圖片上的這位男士。那他呢現在個人資產到達1000億美元，1000億多少個零啊？我都數不過來了。對，沒有數過這麼大的數字的，就非常非常富有啊。那他現在是亞洲的首富了。對，非常有錢。那他不只是非常有錢啊，那他和他的太太妮塔的愛情故事呢，也如童話般一樣啊。就是這個妮塔呢，跟這個穆克什，他們現在結婚已經有40年了，依然就是非常幸福的生活在一起。那經常在公開場合上呢，也能看到他們非常溫柔和甜蜜的互動啊。然後他們也不避諱在公開場合上一起跳舞啊，還有表達對彼此的愛意。所以是非常富有又非常幸福的一對夫妻了。那我們先來說說這個妮塔·安巴尼哈，他的家庭背景呢，其實是個印度的婆羅門家族。那所以呢，本身他是出生於名門貴族的。那他一直呢從小就受着良好的教育，而且從小非常喜歡跳舞，後來還成為一名就是受過專業訓練的一個舞者。那到妮塔到21歲的時候呢，已經是個非常出色的舞者，就會有很多那個名門貴族會邀請他在他們的晚宴上去跳舞啊。對，他就是也是接的這些工作源源不斷的。那他有一天呢，就是參加了一個晚宴。那當時這個晚宴呢，全部都是印度當地的富豪跟名人參加的。那妮塔這個年輕美貌的，又跳舞跳得那麼好的，他就被邀請在那個當場呢，給來賓就是獻上一個印度傳統的舞蹈。但是不知為什麼呢，突然就是在臨場的時候呢，妮塔就做了一個決定，她決定，我就不跳這個傳統舞蹈了，我要虔誠的跳一支獻給神的舞蹈。那就是印度他們有一種舞蹈叫這個婆羅多舞。那這個舞呢，只能由婆羅門教的這個女性來跳。那他們是就只有就是祭祀神靈的時候才會跳這個舞。所以在這個晚宴的時候，他突然就有靈感，就是獻這個舞了。然後因為他舞蹈非常的優雅，而且他又那麼虔誠的，他的氣質就非常的好嘛。然後當下很多的來賓都為他鼓掌，就非常非常的讚嘆。然後當時台下呢就坐着一個印度非常有名的企業家，叫迪魯拜·安巴尼和他的老婆。那這個迪魯拜·安巴尼就是我們一開始講到的那個穆克什的父母。他們就是等於這老夫婦就在台下觀看這個妮塔的表演。那這老人家呢看到就一看到這個女孩就非常非常喜歡，覺得她的氣質真是不凡啊。然後呢就想到了他們家裡還有個大兒子叫穆克什，當時還沒有女朋友嘛，就覺得哎呀，要是他能娶到這個妮塔就太好了。所以這個老人家這個安巴尼呢就去找人托關係，就拿到了這個妮塔的這個電話號碼啊。那隔天呢，當時候妮塔呢其實她21歲嘛，還在上大學。那隔天她在複習功課的時候呢，突然間就有一個來電到家裡，然後妮塔就接上了。然後就是這個對方就說，我就是迪魯拜·安巴尼先生啊。他一說這個呢，妮塔就覺得哎呀，現在那麼多詐騙電話，你知道吧？
那怎麼那個印度富豪怎麼會找到我家呢？哎，馬上就給他掛上去了。然後沒想到呢，這個老父親又打過來了，然後電話再次響起，然後妮塔接了，然後他就說：“哎，我就是迪魯拜·安巴尼。”然後妮塔就說：“哎呀，你就別這樣，別給我開玩笑了。如果你真是迪魯拜·安巴尼先生，那我就是伊麗莎白·泰勒啊。”然後說完就把那個電話又掛上去了。那但是呢，就是這個老父親非常的堅持，他又打了第3次電話到了妮塔家。那這一次呢，就是妮塔管也不管，但是電話一直響嘛，然後妮塔自己的父親就接上了這個電話。然後妮塔看着他的父親呢，就是一接起這個電話講了2句，然後突然神情就變了，他就捂住了電話筒，對妮塔說：“哎，妮塔，這好像真的是那個迪魯拜·安巴尼啊，你要不要好好接電話跟他說話好不好？”啊，那這樣子妮塔就接了電話，就跟那個老父親對了對話。然後迪魯拜·安巴尼呢就邀請妮塔到他辦公室來，去詢問他是否有願意見一見自己的兒子穆可什。所以呢，另一方面呢，老父親啊，他也極力的勸說自己的兒子，去見見這個女孩，就等於說這個那個老安巴尼夫婦就是這個婚姻的最初推動者。那很快呢，妮塔就跟他自己的父母一起去這個安巴尼家，跟這個穆可什見面嘛。當時來開門的時候，正是這位穆可什，然後他穿着簡單的白襯衫、黑褲子，一點都不像那種花花公子、富二代的。妮塔也看他這樣子樸素而謙遜的這個個性啊，還有就整體看着氣質，他也非常的喜歡。那就是穆可什就別說了，就一看哇，那麼美，這美若天仙的，一下子就被打動了。所以可以說2人就是一見鍾情。當時候，那他們交往就是僅僅3個星期之後呢，穆可什就忍不住了，他說：“我一定要跟這個妮塔求婚，不然呢，那他又要被就其他的那個富公子給追走了。”那他就以一種非常出乎意料、非常電影感的一個方式，就向這個妮塔求婚。當時他們倆開着車嘛，然後就在孟買的一個最繁華的一個街道叫佩達爾路，然後當時熙熙攘攘的那個車流中央，這個穆可什就突然在紅綠燈前就把這個車停下，就跟妮塔說：“妮塔，你願意嫁給我嗎？你現在就回答，答應還是不答應？”那穆可什這麼問，那他當然那個街道非常繁華，後面的車也一直在嗶嗶嗶，就是你們怎麼不走啊？然後前面的行人也是在一直看他們。然後妮塔本來在猶豫着，哎呀，然後就在這樣的一個情況下，他就好，就說一個願意的回答，這樣子。對，然後不到1年，這2人正式的結婚了啊。然後婚後呢，妮塔就成為穆可什最佳的賢內助。這穆可什雖然就非常有錢呢，但是他個性其實是偏內向的啊。妮塔也常常在穆可什需要與人交際的時候啊，還有就是搭關係啊，就是與人溝通這樣子，成為他最佳一個溝通的橋樑。那所以這個那個穆可什呢，真的是自從娶了這個妮塔之後啊，就變得越來越富貴，而且有權力。就是他們結婚的時候呢，這個穆可什還在給自己的父親打工啊。然後後來呢，就是這個公司在父親的帶領下，本來只是做那個化工廠嘛，後來就變成做那個煉油啊、能源啊、電信啊、電力、零售等等，一下子就成為印度的一個大集團公司。那穆可什也成為亞洲的首富，估值1000億以上。那同時呢，2016年妮塔也被評為亞洲最具影響力的商業女性，而在當地，妮塔還享有印度商界第一夫人的美譽。就非常非常成功和富有啊。那這個妮塔她不只是協助丈夫去擴展自己家裡的事業，她也是投入去到很多的那個社會慈善之中，因為妮塔堅信，她想要改變社會，而最有效的方法就是通過教育。所以他就開始辦學校啊，辦基金會等等的，就想讓孩子們有更好的學習環境，尤其是女性，
因為女孩子在印度這個社會裡還是有點被歧視，就是不佔優勢的嘛，所以他特別想給女生就是創造一點公平的機會，所以他就創辦了安班尼國際學校，在印度國際學校排名中名列前茅。那這個學校呢，也培養了很多很優秀的學生，進到全國很頂尖的那些名校，例如 MIT 啊、斯坦福啊、哈佛、劍橋等等的，就非常非常好了。他這個非常的這個善心，那妮塔呢，他其實從小就很善良，他就喜歡就幫人，因為他小時候每周都會跟着爸爸去給窮人去送食物。那這對他之後的影響也非常的深。後來他自己也創立了信實基金會，全心的投入基金會的使命，包括促進農村發展，還有教育啊、醫療健康等等，還有災害的救援。那現在呢，這個基金會已經影響超過8000萬印度人，就是他的影響力幾乎無處不在啊，真的是。所以一句話，他就把公益做到了國家級的影響力，從幫一個人變成幫助整個印度社會向前走。那個妮塔也非常就是重視體育方面的發展啊，在印度體育方面也有很多的影響力。那我們知道印度有個全民運動，就是那個板球，英文叫 cricket。那這個妮塔呢，是孟買印第安人隊的這個板球隊的掌舵人之一。那球隊在他的帶領下呢，也拿下了5個聯盟 IPL 冠軍，是聯盟最強的隊伍之一。然後他不僅管起這個球隊呢，還把體育跟公益要結合起來，讓很多原本沒有機會的孩子，像一些貧困的孩子啊、弱勢的孩子，還有女孩子，都能夠接觸到這個教育和運動。因為他認為體育能夠凝聚人心，讓年輕人實現夢想，而且體育對於外交啊，對於印度整體的這個社會影響力還有形象也非常的加分，能夠讓全世界知道印度體育。那她也是印度奧委會的第一個女性成員，還有正在積極為印度爭取2036年辦奧運會的機會。那除了他這一些社會影響力啊，做慈善，他對於他的家族的這一邊呢，也是家族企業中起到不可或缺的一個力量。因為這個妮塔呢，他非常智慧，也非常勇敢。他當時這個安班尼集團呢，其實在那個老安班尼先生去世之後，出現了一個家庭風暴。因為她的丈夫穆克什呢，還有一個弟弟。就是對他，然後他那個老丈人呢，在去世之前，那個遺產啊，還有這個公司的分配沒有做得特別清楚，以導致於就是去世之後呢，穆克什跟他的弟弟因為分家產鬧得很不愉快，兄弟反目。當時那個新聞還鬧上了法院啊，然後整個印度都是算是一個緋聞吧。然後，但是真正的把這場家庭風暴能夠穩住的人，很多印度媒體說就是這個妮塔，就是穆克什的太太。她在關鍵時候起到個作用，她就讓她的婆婆出手，讓她的丈夫要讓步。那怎麼做到的呢？就是說，妮塔主動去跟她的婆婆建立了深厚的關係，讓婆婆要出面去協調這一場那個風暴。最後的分法呢，不但避免兄弟翻臉，也讓外界覺得相對的公平。就是他這個信實的這個集團核心傳統的產業，例如石油跟煉化，就都交給了穆克什，就是他的大哥，他的丈夫了。然後呢，一些新型而非常賺錢的業務，像電力、通信等等，都交給了他的弟弟安尼爾。那等於說呢，這個妮塔的出面去協調，就幫助她丈夫去擋住一場可能毀掉集團的危機，也被視為她的神助攻之一。那另外呢，妮塔因為經過了這個事情呢，她就開始意識到，就是她不想歷史再重演嘛，所以對於下一代的培養也特別的在意。那妮塔跟她先生一共有3個孩子。那他從小呢就嚴格的教育這個3個孩子說，我們是合作的關係，我們不是競爭的關係。
他就把他3個孩子呢都送到了西方最頂尖的學校，想要讓他們有一些國際的視野。那每次公開活動，這3個孩子一出來的時候，都是3個一起一個團隊的，而不是說把他們定位成3個未來會競爭的一些對手。而且他也非常的妥善的去把這個3個孩子，他現在3個孩子也加入了集團嘛，他也把他們的分工做得非常的妥善就是大兒子現在是印度最大電信公司的董事長，那他的女兒呢是信實零售，也就是印度最大零售帝國的董事長。那小兒子呢就管他的新能源和綠色能源的業務，所以等於說他們互相有分工，互相不踩線那現在3個孩子也非常優秀，都成為最年輕的印度億萬富豪企業家。所以就是這麼樣總結下來，這個妮塔呢，不只是給安巴尼家族做一個賢內助，還是把上一代的家族裂痕止住，又把下一代的接班這樣子安排得非常的妥善然後幫助她的丈夫穩固後方，讓丈夫能夠放心的往前去闖事業非常好的一個賢內助。那除此之外呢，這個妮塔呢還是一個非常虔誠的信仰者，她信仰印度教嘛。然後她其實當時跟穆克什結緣的原因呢，其中一個原因就是因為她在那個晚宴上跳了那個婆羅門的這個祭神的舞當時吸引到了這個老安巴尼的那個父親的這個目光那他本身呢就把信仰也變成他的日常，他每天早上都會祈禱，而且經常去行善布施之類的還會保持感恩謙遜的心，這個教育也傳給了他的後代而且去年呢他小兒子婚禮的時候，他也帶領着他的小孩去捐贈捐款重修14座廟宇，然後才開始婚禮慶典。所以等於說這個妮塔就通過自己的愛和虔誠的信仰然後注重培養他下一代這些良好的價值觀、慈悲心還有人生使命感。對，然後這個就是非常旺夫的女人，亞洲首富太太妮塔安巴尼的故事。感恩師父。真是很感動哈。是。這樣一個巨大的富豪家族，有這麼一位賢內助哈。是。關鍵是為社會做了很多慈善公益。對。這個了不起。是。這樣其實又為他這個家族哈，他這麼龐大的一個商業家族來說，就增加了很多人气。民眾對他們印象就特別好。是。那民众印象好呢，他們的經營有方的話，使他们的事業就如日中天吶。真是很好。所以他们家這個老爺子很有眼光。對，哎呦，挑選的真好。那叫是老安巴尼嘛哈。對，有眼光。對。會識人啊。對。對。然後剛剛我們看了，就前2個也是旺夫的女人像，然後看出他們眼中的堅定嘛。那其實這個妮塔也是，我們可以看看她的，她的照片，她非常的就是大方又堅定，然後當然也是非常的美麗。你看，對，也請師父幫我們看一看她臉中這個像中的這個旺夫的特徵。這就是一個女人的一個好的像哈，因為她是做過這個應該說為神跳舞的這個舞女哈，對，但是因為她是婆羅門家族，她不是普通的表演者，她只給神來獻舞，是這樣的，所以就是雖然是這樣的話，她也本身對舞蹈很熱愛了。對，所以從這個身材的保養面容的美麗哈，就這個部分是天然的但是從面相來說的話呢，也確實挺好的面相。就是很多富豪家的女人沒有這麼個美麗，她是比較偏美麗的哈，因為她是因為長得美又跳舞，所以讓她公公婆婆去看上她了。對，所以你看她那個大腦殼哈，這個額頭，就是開闊就是我說隆起哈，開闊，所以兩側的寬度夠寬。還有呢，這個
眼眉和這個髮際線之間的距離哈，這一塊也特別好，再多一點也不好，再少一點可能更笨一些。說他這塊都很好，哎，還有呢，你看這個顴骨的感覺，其實也是和那個前面那個小扎的太太小陳一樣哈，他會本身是管控着很大的一筆資產。用於各個方面的，又有零售的，還有各種慈善的，應該說他也管着至少有幾十個億美金的資產，哎，那所以他一定會有他的權威和這種管錢的力量，所以他的顴骨呢還是有的，啊，對，但是鼻子呢，從側面看你知道鼻子是非常高挺的，啊，印度人嘛，他高鼻子。耳朵也很大，耳垂也很大。他小時候那個照片哈，跳舞的時候那個臉還小嘛，就特別顯2個大耳朵。他小時候兒童的時候，就像那個蝴蝶翅膀似的，安在一個小臉上，你看了吧？所以他耳朵天生就特別大，耳朵大呢就腎大，底氣足。哎，這個是福氣啊！哎，对，所以他眼睛也大，是吧？眼睛大呢，虽然心很直爽，啊，但是呢，他的眼神的这個光澤哈，因為眼神的光其實最難理解的，但是他在年輕的時候看他有一個這個訪談的節目的時候，他是落落大方的，他英文說的也特別好，很落落大方，他眼神呢沒有刺人的光芒，但是很一種溫和的光，所以因為有些人眼神使勁盯着你看，但他就沒有，他那個眼神看着你不會不舒服，對，所以整體的這個美感很夠了，也就是天庭飽滿，地閣方圓，啊，這鼻直口方，啊，兩眼炯炯有神，並且呢，目光非常的賢惠穩定。一個人無論男女，目光的穩定至關重要。穩就是眼神穩，就是心穩，對吧？你朝三暮四的，你像賊一樣，小偷，你要坐在一個人多的車上，對不對？他要左顧右盼，就要看他誰有錢，還要看有沒有警察，所以那個眼神一直在轉，所以這種賊心賊膽的眼神就是搖晃不定，像風中的那個燭火一樣哈。這種呢，大大方方，落落大方，所以我再看他們對談的時候，那個眼神可穩了。這個不是教出來的，是他天生的一種能量。對，所以又加上美嘛哈。對，你看他下巴頦也有點往前傾，對，往前傾哈。因為這個下巴太直了之後，太直太平之後啊，我們說一個也不太露天機的事兒啊。就不如說中間有個拐彎的好，對，太平呢就有點像一個傾斜的大石板上、大木板上，能存住東西嗎？存不住。它中間有一個凹下去的地方，才能存水啊、存飯粒啊、存錢了。你看淘金的時候，那個淘金船也是這樣，就像洗衣板那個一棱凹下去，那個金子才能存到那個凹槽裡去。對。所以如果有這個下巴頦上這個凹槽的感覺哈，我覺得會增加富貴的感覺，並且還會使他的後人也是有錢。因為有些人他這個旺夫呢，是讓丈夫和自己的家興旺起來，但是會斷後的也有就是這樣，旺夫但斷後，還有呢，旺夫但是丈夫興旺之後就離婚，再離異再走。自己帶了一筆錢又走了，所以旺夫相並不是全面的美，不是全面的美好，旺夫但是不利後，旺夫不長壽，對，還有一個旺夫呢是指有錢了，對不對？但是不健康，這些都不好，是吧？你要綜合的好，讓人往十全十美裡去發展的話呢，讓家族這個事業興旺，還有老公
他夫妻之間還要身體健康长壽。再之後呢，說還有好的接班人，接班，孩子還要好，將来的孩子還能守住錢或者再賺錢。其實這是人們理想的一個想象嘛，但是是不是能做到呢？也許能。但是從面相上來說的話，那這位叫安妮，就是妮塔，這個妮塔臉上都有這個內容，所以我覺得他的兒女當中也是不錯的，對不对？光在下巴殼上又大，這就叫有厚，又有一個凹呢，就又有錢。对，所以他全都照顧到了，所以他們那一代自己照顧到了，到下一代也照顧到了。她從嫁給她丈夫之後呢，他們家的事業又擴展了100倍以上，成為印度人離不開這個大企業了。所以有福，並且非常旺福。對，真是太不得了了。对，这样的相也是很難得的。对，很大方啊。是。所以他年輕被採訪的時候，真是非常的穩，並且侃侃而談。对，不是有很多說，人很聰明，眼神也定，但是我害羞。但是從更大氣來說，那光害羞也不行，也不夠大氣，還要落落大方。她的落落大方，彌補了她丈夫的有點小害羞的感覺。所以她丈夫在30歲以前的時候，一直是有點害羞感，因為內向嘛。所以她對她丈夫除了命相上的幫助在事業上的幫助，就是丈夫因為害羞的人是不善於談判的，害羞的人是怕見陌生人的，害羞的人也害怕別的大富豪，或者總理高官更大的富豪他也怕。那怎麼辦呢？這老婆就先上，說我來，給你安排的讓你不尷尬，還要把事業談成，這個是魅力加智慧。所以這個女人很了不起，真的是很旺福。就我們也看到她老公年輕的時候很靦腆，但是現在她的這個老公看上去真的是非常的大氣，也非常有定力，談事情的時候也是很有這樣威望的感覺。她把丈夫也帶出來了，還真是啊。對，那師父，我們現在剛才其實有幾個網友在問，就是現在聽起來就旺夫好像是天生帶來的。那如果說你天生就是有些人天生就像面相沒有像這樣這些旺夫的女人那麼好，那有沒有什麼辦法是可以後天彌補的呢？我覺得就是修行做功德，修行加做功德這個可能會得到一定的改變。你比如說你這個，比如說我們剛才講到這個額頭飽滿，比如說你本來額頭不飽滿，但是你經過修行加做功德呢，它有可能變得更飽滿了。因為在這個皮肉下它怎麼變化是人不知道的呀，對不對？但是功德到了之後，神佛神靈是吧，幫你這兒把它飽滿起來，變成有福，這是很正常的事情這是很正常的。那還有這個說嘴唇怎麼變厚了，這不用打什麼針的，你有那份福氣，你想着嘴唇厚一點，它就變厚一些。還有這個你權力的你這個2個顴骨，也叫什麼蘋果肌其實這個人這個顴骨這塊不能塌下去，其實還稍稍要攏起來，不能攏太多，尤其是女士攏太多就克夫了攏起來太多會克夫，但是一點不攏呢，你就壓不住別人她有一點顴骨的女人才能做事業，有一點顴骨的人才能夠讓事業更興旺，才能旺夫。對呀，當然一旦太大了，就變成克夫了，就變成說一邊去我來幹對，所以還有一定的大小才可以，但是這個經過修行都是可以改變的。那麼當然也有的人要修來世了，咱們說的今世來說也是修行是可以改的。那這個旺夫也是有不同的程度的，是吧，師父？對對，就是你看我們網友有的也是說，師父呀，你看我這個額頭長得還不錯，就其他相沒有那些人長得好，
有的網友說，我還是有一點這個小颧骨的就是他可能占了其中的1項或2項。对，有1、2項能好就不錯了。從五官來說哈，五官當中有一官比较好，就算是有福的。五官都好是很少见的。这個叫妮塔是吧？像妮塔那麼完美的一個臉的就比較少。就從命相學來說哈，他一個人說有1個官很好，或者有2個官好就已經很好了。对，師父。对呀，有的要不就長壽啊，有的是健康啊，有的就有錢了，就是有1到2項好都可以。是，但是就是我們人都是又想要求健康，又想要求富貴，還想要求長壽，還想要求這個家庭和睦美滿，子孫興旺，就所有的這些項都想有的話，那真的是需要很大的功德。對，那有網友留言，我剛才看哈，但是師父你看我的額頭，他沒拍照片，額頭也挺高大但是總覺得自己並不聰明，考試啊做事不聰明。這個我也在想，因為網友留言我真的想這個事，因為我見過有些額頭大但是過大之後就可能不但不聰明，還可能會有點智商會往下降下去就有點什麼的大頭兒是吧？大頭兒的話反而是一種畸形的發展。但是說我也不傻，說我的額頭也夠大但是每次照鏡子的時候對自己的氣色不滿意。我見過有的那個人那個額頭大呢，但是以我的眼神看出來就是有點枯萎之氣，大但是枯萎之氣。那裡頭很多青綠色的血管在裡頭隱隱約約的暴露着就是好像你的額頭上呢沒有肉，就是一層薄薄的皮蓋住了這個頭蓋骨的感覺，連那個青血管藍血管整個有還一種很蒼白的一種枯骨般的蒼白，這個就不好。這個會使這個你的這個家族和事業會敗落下去因為有叫枯相，不是痛哭的哭，是枯萎的那個枯枯相一現那個家族就完蛋。所以這些要改變呢，怎麼辦呢？做功德。你想咱們剛才這位印度貴婦她是怎麼被她這個老公公發現的呢？她在這個宴會上跳了一支獻給神的舞。獻給神的。是。說她總是給神跳舞做供養，所以她大富大貴。當然她本來就出自於印度高貴的家族婆羅門，對不對？所以我們不能說這個沒有關係這種巨富型的是命運的安排，而不是靠你的頭腦的賺錢，是這樣。達到這個程度就是這樣的。你想她丈夫說話她不好意思的，大家可以上網去查她的丈夫接受人採訪的時候說話搖頭晃腦的，他就為啥搖頭晃腦？他緊張還不好意思。但是他的背後的背景是多少呢？幾十億的富豪，當年他已經這麼大的富，但是見人採訪給他說話他緊張。對，就是這樣。但是錢給他的時候不緊張，就光一下落到他頭上去，就是他的錢，這就是修來的福。他不是靠他的聰明賺來的，是他爹賺來的，但是他爹也不是一個普通人。我們从命相學來說當然你說愛拼才會贏，這個是對的要勇敢要勤勞對那個，但是一般靠我們的基本的智商很難發到這麼大的財，非常難的，因為光做事的難度就把你給困回去，最後還是變成窮人或者並不富有的人。但是他們做到了絕對的富有。對，絕對的富有，而且是各方方面面生活的方方面面都非常相當的圓滿和幸福的感覺。对，所以像這樣子的，就是他們前世可能都做了很多的功德，大功德，今世才會有這樣子美好的生活，是吧，師父？對。這個就是
前世一直以來呢，侍奉佛哈，護持佛陀的事業，護持佛陀的道場，啊，他是信印度神教哈，為他的神教做了無數的貢獻，那才有一世，你像《地藏經》裡不也說了嗎？當某一世的時候，你會成為，有的就轉輪王，就超級大皇帝，還有一世成為世間絕無僅有的富豪。就是你做那份功德了，你做那供養，你供這個佛像了，啊，你在那裡做了很多的善事，你就會成為人間的富豪，這就是修來的嘛。所以修是這個修法，是你先去供，去布施，供什麼？供神供佛，布施給呢這個貧苦的大眾，啊，是吧？這些都去做，你就會發達了，啊，有的是當世發達。有的是隔世發達，有的是後代發達，是不一樣的。對，所以他們這些就是這樣修來的。對。而且特別好的是，就是他們今世，我們今天講的這三位哈，三對夫婦，他們今世還都是特別的注重慈善事業的。哦，非常注重。你像從這個小陳、小扎哈，對，他們這麼的富有，他們捐出了自己99%的財產。用致力於這個慈善事業，是為了改善世界。對。那像剛才講的這對印度的首富，他們的夫婦也是為印度的國民經濟和貧窮的人們做了很多善事。對。是。所以他只有這麼大的一種奉獻，或者是利他的精神，利他的心啊，利他的願望，那麼上天呢會回報給他同等的乃至高出100倍來的這個財富，啊，可以讓他來掌管。這個財富最好不要落得特別那個摳門的人、鐵公雞身上去，最好是能夠喜歡幫助眾生的人來掌管這個錢財，才能讓眾生受益於這些財富。對，就是這樣。所以這個無論神靈還是佛，都會喜歡這樣的人哈，樂善好施的人掌管了大的財富。所以很多這個國家的那種超級貴族哈、富豪，都是不斷的做慈善的事業，啊，只有利他，去利益眾生嘛。佛教說就是利益眾生哈，你才能夠成為一個高尚高貴的人。高尚高貴的人，就是這些財不是你求來的，因為你利益眾生，这個上天就把這些財富賜到你的手裡頭，你呢再拿這些財富去利益眾生，不就是好嗎？你沒錢都這麼想，你有了錢一定會這麼做，所以就把錢給他，就是這樣的。所以在很多這個就是很多國家的這個超級富豪都是這樣，就是有一個就利他之心了，最後利他之心真的去做利他的事業，就沒小心說我做着利他的事自己又發達了，就是這樣。很多人的大富大貴的人哈，沒有想賺那麼多的錢。但是在利他的這個行為過程之中呢，就莫名的自己的錢就來了，就有這樣的，所以富貴的秘訣就是有一顆利益眾生的心。對，好，我給大家總結一下哈，這個就是望夫相哈，我們講到那些點哈，稍重要一點的，一個整體就看這個人比較善良，就不是與胖瘦沒有關係。整體的感比較善良的感覺。首先，這個眼神呢還要穩定。我為什麼先說眼神呢？因為眼神就是心靈的窗戶。剛才我講的，比如警察的，見了誰盯着誰，說你是不是壞人啊？對吧？那小偷呢，閃爍的目光，對吧？所以眼神就能反映出你對時常的你的心態狀態。一個很穩定善良的人，他的眼神是穩的，那不是發呆的，發呆是一種無神的不動，他是一種很穩的，讓你看着舒服的，就是這樣的哈。所以眼神很重要，那麼再接下來呢，就是這個三庭結構的合理性。我們之前講過好幾次，就是臉上分三庭哈，眉毛以上到這個髮際線這一段，這叫上庭。上庭呢，就代表着智商，也代表着長輩父母、財富、情感
啊，都在這裡啊。那第二段呢，就是眉毛到鼻尖這一段啊，叫中庭啊。中庭呢，同時代表着什麼事業呀、子女呀、身體的狀態呀，大概是這一類哈。下庭呢，就是鼻尖到下巴尖這一段。那其實他要的是都飽滿才好啊。比如說我是上庭下庭都很飽滿，中間縮下去，好不好呢？不好，你看着有點怪物啊。对，還有呢，上庭中庭好飽滿，到了下巴這就收下去了，就好像給底下給縮水了一樣。那你覺得好嗎？有一個世界富豪，大概有這樣個像，當時我就特別擔心。那很多人歌功頌德說，哇，這麼富有，哇，太厲害了。我的朋友認識他，打他跟前蹭點錢去。但是他們說的時候，我就擔心，說他未來會如何呢？後來確實發生了一些很大的波動，很大的波动啊。對，所以我們這個三庭都好的話呢，就是你的整個這個宏觀的大的人生大的方面都是好的。你看這幾個富豪都是比較完整的好。對，像剛才下巴我們給大家講了哈。對，那鼻子呢，再講一點呢，鼻子像個豬骨膽，但是鼻子呢和人類的在鼻子兩邊呢，再加一點東西叫鼻翼，再加上一點如果沒有鼻翼也得小心一點，就是你能撐多久，就是你很高的一棟樓，可是它支撐度很少，就會變弱所以要有一點鼻翼才比較好。對，想着就穩了，穩若泰山了。所以這個剛才講的顴骨也是顴骨是非常需要的，無論男女。當你顴骨比較弱的時候，不是說你發不了財，也許你是一個很高級的幹部但是從通常的相學來說，這個男的呢有顴骨就容易獲得權力，他對人的領導力會強，或者天生具有這樣的能量。那女人呢，為什麼做美容業的人會建議女人，比如說你這個顴骨這兒比較矮比較低比較弱的話你要真花錢的話，他們會建議你找這個好的這個美容師給你建議說，這裡要不要墊點豬皮凍裡頭墊點什麼橡膠就建議把這墊起來呢。它正常的人體美這個顴骨要需要有一點的，有一片就像貼了2塊大蘋果貼上去，所以要有點隆起的感覺這不光是說去管別人的權關鍵是你能不能有了一個穩定的家庭所以這2片呢，我覺得就像在某一種時光下的時候，我才看到这2個叫蘋果肌這2片像2個懸掛在臉上的肺。如果這個呼吸被障礙之後，你還怎麼活？所以這2塊要豐滿大方而不是尖凸。尖凸就是癌症，是吧？那如果不尖凸很大很飽滿了呢？就給你帶來了很強的能量。這個能量是幹啥啥順，要賺錢來錢，想做官有權，想高考中狀元對，你就很有福氣的人還要最好還有一種呢，就是我不分胖瘦但是我個人建議呢，還是要2腮有肉的好你看這幾個富豪沒有瘦子，對吧？但是有跳舞的，他身材會不会比較瘦呢？身材肯定瘦，但到臉上呢，該有肉要有肉世界上沒有幾個富豪是臉上沒肉的世界上沒有幾個富貴的女人屁股上沒肉的，知道嗎？這是講的直白了有點粗俗，但事實上確實如此。說屁股上有點肉的女人不要嫌棄自己的屁股對，其實這是福氣其實你看像個聚寶盆嘛，對呀，是吧？你那個一坐下去，你的褲子中間磨2個洞，就特別瘦的女人其實用你的盆骨的骨頭在椅子上磨出那個褲子上2個洞，這個很麻煩，很麻煩。
就是容易讓後代受苦啊。对，所以女人屁股上有点圆腾腾的肉，確實是個好事。怎麼說的像賣豬肉似的啊？確實不是這個意思啊，確實不是這個意思，是指富貴的屁股。因為我們富貴相當中其實也含有身體的這個形象含在裡頭的，是這樣的哈。哎，所以你看我們現在照相來說，一般都是讚美這個年輕的美女哈。你看這個大長腿多漂亮，尤其是女人就這麼說其他年輕女人是吧？你看這個大長腿，在命相學中不是這樣的。當腿的比例過長的時候，在命相中就不是說腿沒那麼長的好。當然你也不是說卡半截腿，那絕對不好哈。是長腿的比例，腿的長度越長，從富貴來說就弱了一點。就是你的身材比例嘛，比如說就是一半一半可能正好。但是比如說你的三個兄弟吧，好嘛，大哥腿的比例呢比別人高出5公分來，說大哥就會最窮到最後，知道嗎？所以小弟腿最短，最後發達的就是小弟。所以很多發財的人都是離地面比較近一些啊。腿短的人今天痛快了，聽着，屁股上有肉的人痛快了，臉上有肉的人說不去做美容啊。這是反正我理解的哈。其實很多容易發達的這些身體的某種狀態，比如天生富貴的人身上是帶香味的，天生倒霉的人身上帶臭味的，這個是有的呀。對，因為每個人都有自己的味道，對。還有呢，臉白的比臉黑的有福，你們想一想哈，對。我們就知道說，以前說是一白遮百醜，一白遮百醜啊，那是美觀的部分啊。但是命相來說的話呢，就是皮膚白並細膩的人更聰明。天生就白，就天生就有比如說姐妹倆啊，比如說大姐比較白，小妹比較黑哈，那這個臉白的人將來就是和這個妹妹比的話，臉白的姐姐就有福啊。還有耳朵大的比耳朵小的有福，因為你這個生理學來說，它這個耳朵的大小是決定你腎臟的大小，腎臟的大小決定了你的能量和你這個由腎臟帶來的元氣來充斥着全身的臟腑，所以它更健康，功能大的还是更聰明，對不对？更聰明、更健康、更受人歡迎，就發財機會就多嘛。有問題嗎，香可？我們網友特別有意思啊，他說：“我的屁股大，一直苦惱，感恩師父指示，突然覺得這是好事了。”這個肥羊的精華都在屁股上，對，除了屁股有肉，羊他們吃羊的人哈，說他的精華是在尾巴根上，所以有屁股才有尾巴根哈，對，所以就是屁股這是都是存錢的，羊的能量全在屁股上，就是這樣，所以的話，這個以此類推吧，女人也如此啊，所以這個女人要有錢，一定要有啥呢？說了好幾下，自己悟。非常感恩師父今天給我們傳授那麼多面相知識啊。然後我們有網友們也在問說，我們跟師父學了這些旺夫的面相，那我就按照這一些點，然後去找一個像這樣子的一個旺夫的太太，對，旺夫的太太，就找屁股大的，對，比如找太太、找兒媳婦，絕對是需要去參考的，是吧？但是有的時候，你比如說你找這個年輕姑娘們成為媳婦的話，她年輕的時候都是挺瘦的呀。我告訴你一個秘密，怎麼會發現這姑娘變老了之後有沒有肉？怎麼發現呢？看姑娘她媽。往往容易是這樣子，你看她媽這麼難看，說這姑娘老了就這樣子，大概都是年老的，從外貌來說確實不如年輕的美嘛，對吧？所以這姑娘將來會不會發胖，就看她媽，就是這樣子。
啊，差不多是一個參考，多數都是準的，所以呢，還有包括佩戴哈，你要變得有福哈，你還要講究點佩戴。比如你一穿衣服，非要穿個喪門星似的，弄個骷髏頭啊，畫個鬼呀，說別理我呀，等等的，就是弄一些就是說幺蛾子的，就是奇怪的，叫人不敢接近的，這個不行。你要有人氣，人家樂意接近你，對不對？所以穿着打扮來說的話，也要注意哈。對，所以你穿衣服也需要美中有穩的感覺。那年輕姑娘，你也讓人覺得你是個有福的、有定力的美感，你不能穿得像花蝴蝶一樣。人哈，年輕人要這樣的，就像選馬一樣，說動能動起來，像烈馬跑得可好了，對不對？但是呢，靜能靜下來，說在那個馬圈裡吃草或者睡覺的時候特別穩定。那你還有一種馬呢，病馬，就是那該睡覺的時候他不睡覺，該吃草的不好好吃草，光鬧事兒，是不是啊？但是該跑的時候跑不起來，就會沒力氣嘛，又沒休息好，對不對？所以就是這樣，那叫病馬。所以一個人呢，也就是該動的時候有動的活力，該靜的時候能靜得下來，這是一種非常有福氣的狀態。咱並不是有福，從小孩都不願意跑，光那麼待着，那叫有病，是吧？該動能動起來，該跑能跑起來，包括肉質也有感覺。剛才說的顏色的問題哈，還有捏的肉食的感覺，想學嗎？想學。好，下次咱們再講這個問題，下次直播好吧？今天講的挺多的，透露這麼多。是師父給了我們太多這個旺夫相的好的秘訣了哈。師父是，但我覺得最重要的還是好好跟着師父學習，好好修行，好好做功德哈。那相信我們的網友朋友們，女性的网友朋友們哈，好好修，將來都能成为旺夫的女人。对，男性的网友朋友們好好修，自己就能成為旺自己的這個男性，對，大富大貴的人哈。對，是感恩師父。好，那接下來呢，要給網友們也是分享一個好消息。上次有講哈，這次我們再講一遍，優質客戶的年終抽獎啊，在我們菩提禪修學院馬上就要，對，其實。是不是就是下個星期啊？就是下個星期。對呀，下個星期和再下個星期連續2週的直播哈，我們會舉辦優質客戶的年終抽獎，大家千萬不要錯過了。所有的紫銅、白銀、黃金客戶都有機會，那所有的客戶呢都有機會拿到至少2次的抽獎機會，我們的黃金客戶還會有3次的抽獎機會。這太好了！我們獎品中獎率這回特別的高。而且呢，有很多超級大獎。上次我們宣布了以後啊，好多網友都發來信啊，說：“哎呀，希望我也能中獎，希望我也能中獎哈。”是。有的網友就問說：“那怎麼知道我的抽獎號呢？”今天就要跟大家講一下，就是在我們這個菩提禪修學院我們要先 log in 哈，就登錄我們的客戶，然後在右上角我們可以看到那個下滑的那個窗口呢，你要選我的福利，點擊我的福利之後對，右上角看到了哈，你會有一個皇冠點擊那個，然後下載就看到我的福利。點擊我的福利之後呢，我們的獎券號碼就會呈現出來了。對，那這個客戶他是黃金客戶，所以他有3張獎券的號碼。到時候我們就把這獎券號碼都記錄下來，在我們的直播過程中我們會實時的抽獎大家就會看到自己有沒有中獎哈。對，我們這一次大獎有 iPhone 17有特別高級的這個 AirPods 這個耳機掃地機器人，真的是多的都數不勝數了。但是最重要的是，我們如果真的被師父抽到的話，我們就會1年都會非常非常的好運，吉祥如意得到一份最大的加持開運迎新年。那香可你肯定會問，那如果我現在還不是這個黃金客戶，我怎麼樣能夠成為黃金客戶啊？是啊，我也想抽獎。那呢，就是在12月14號之前，只要成為紫銅客戶，你就有這個抽獎的這個資格了。累計消費只要$300這是年累計消費只要$300就自動參與抽獎了。
那如果在12月28號之前，你升級為黃金客戶，你就自動參加那一天的 VIP 抽獎。太好了，所以網友們全部都要一起關注我們12月14號，還有12月28號的直播。對，一起來獲得師父的大加持哈！好，一起參與這個非常好的年終抽獎活動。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期待，也非常感恩師父，在年終這樣子的回饋我們的優質客戶，應該的，應該的，這個到新年了嘛哈，就希望大家能得到比較喜歡、比較吉祥的禮物，其實我也回到小時候的話，要過年的時候總希望得到個禮物哈，对，那我們現在就開始有了哈，不是每個人有，但是確實讓相當的一部分人會得到這個獎勵，是，對，比例挺高的。感恩師父。不客氣。好，接下來就差不多了吧哈。是的，師父咱們下一期這樣吧，我先還是祝福一下，給我們這個進行網絡弘法哈，來給來帶來支持的所有的朋友們哈，對。給這個，尤其是給語書房進行贊助的所有的朋友呢，能夠祝福你們呢，全家幸福，事業興旺，身體健康，子孫賢孝，闔家幸福，一切如意吉祥。好。咱們下一期好，我們預告一下下一期直播時間，就是12月14日週日，台北時間是晚上6點，溫哥華時間是凌晨2點。那這一場直播就是會是我們的菩提學院抽獎活動，所以大家一定要關注哦。歡迎大家來抽獎哈，看看那個幸運者應該就是你了哈。好，祝大家如意吉祥。晚安，再見啦。小小的紅點裡，人生就此歡喜。我快樂了，我健康了，我幸福了，我美麗了。在茫茫人海之中，讓我與你相遇。小小的紅點裡，人生變得神奇。我智慧了，我寬容了，我慈悲了，我自在了。